讲 this。今天呢，我突然非常的想吃寿司，但是只是吃寿司又有点无聊，所以我就想出来拍一个教大家寿司鱼类的影片。好啦，其实是假借学日文之实行吃寿司之谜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个每次都抽不中。好甜哦！虽然没有吃到很多，但是我已经有点太饱，吃不下了。那我会把其他鱼类都快速闪过给大家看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学到鱼类的日文。チャンネル登録以外のおすすめの動画はこちらです。